很可怜呢。我们2个人而已啊。我还有写那个名字了是吧 ？Dragonfly 第一个。不懂哎。OK，alright。交流那边挡那位。没方位，蹲下来啊！不要烧到啊！太黑了，你不可以放在火上面，不可以放在火里面。黑椒了。有什么差别？要看 Dragonfly Tree 耶，这个有3个、4个蝶不是我们的。那个是那个2个人的可爱的。是啊。好了。OK。OK，alright， thank you。不要很滑那个，不要踩。拖鞋啊！好可爱哦。一条脚啊！好啊！说啊！这个吗？这个吗？走。放back 可以吗？